消防狂按喇叭，猛闪大灯，硬逼前车跟着塞进车阵，入口进坑啊！欺诈不要骂，驾驶超无奈，因为往前开就是堵住入口，自己反倒违规。驾照怎么考的？入口进坑啊！还过？驾照怎么考的？我说过去要打到人的过，他你要过吗？被罚你要过是不是？上周六下午，台北士林中山北路车多，前方驾驶避免文林路口拥塞，但后面问将不仅没概念，还回呛：“驾驶小我才被吵死，因为你有停止了。”入口没进空，确实可开罚最高1200元，但在路上下车吵架，恐怕也违规，最高可罚36000元。而同样是在路上大吵大闹的，还有他，民警就站在路边，蓝衣骑士竟嚣张闯红灯，用铅的，你闯红灯哎。那红灯是要怎样？干什么？叫你用铅的，听不懂是不是？为什么一定要用铅的？男子话越讲越激动，把机车横倒在马路中央，开始大声叫嚣：“请你把车牵起来！”对，我怎么呀？我是你搞干啊！来，管束，管束！变成太阳穴了！啊，干什么？骑士不止拉扯远景，还想挥拳推打，设法在台北市民大道骑士违规闯红灯，硬凹说下班赶着回家，还大胆出手袭警，拍掉指挥棒，造成两名远景受伤。啊，我等一下怎么过来这里？你等一下不会过来了，好不好？算去，明天你要算去检举了。骑士被依伤害、毁损及妨害公务等罪送办，最后遭士林地院处3个月有期徒刑，可1颗罚金。记者黄明君、孙光宇台北报道。